芒果，头顶的芒果树上掉下来的。我发现这里还掉了一个东西呢。啊！蜂巢从树上掉下来了，难道里面有蜂蜜吗？天上都能掉蜂蜜啦！嘿嘿，感谢大自然的馈赠，这个大芒果。还有蜂蜜，哇！蜜蜂，你分我吃一点。哇！一家掉下来了，是吧？蚂蚁也来吃了，你让我切一块好吗？哇，全是这种乳白色的，这个应该是什么？蜂王浆，还是要用刀子？芒果蜂蜜水，哇！来自大自然的早饭，带着花朵清香的蜂蜜和一个完全成熟了的芒果，就是我今天的早饭，来自大自然的礼物。大自然一直在爱着我们，还有很多蜜蜂正在从蜂巢里面往外爬，等它们都爬走了，这个蜂蜡还可以拿来做蜡烛或者是唇膏什么的。六边形的蜂巢，这块蜂蜡也可以用来做一个以六边形为基础的一些图案。对，这是我收到的信息，做成什么样我也不知道。